边出来。哦，他如果说你在咬的时候，就好，你咬完，那、啊、你再出来，你看再出来。然后你现在在这边哦，但是这边出没有力，因为这个是一个角度，嗯，督脉是一个角度，但是这里是气的一个对的角度。那你气没有出来，你看你推出来看看，你推大力你推不出来，什么？这个拼力的结构已经没有，你看你在自己看，啊，你的力量我还可以讲话，为什么？因为你的压力跑到背后去，你整个心肺会一直很喘，那么你是用后面这边肩颈对着，我是用这里对着，所以我后面会活，你后面被卡住，你这边不好动，你的气力整个就用不出来，你看。有没有？你看你后面是不是动不出来？后面那个腿，嗯，有没有？有没有感觉到？有没有？你整个你经过量级的比赛之后，如果跟你同量级的，因为你后面如果出不来，你是用腿这些角度再整合出来一个健行。当然是各种方法都可以回到一个有效的力量，但是。